本节目由 White Car 视频原创制作。众所周知，轮胎是一种消耗品，我们开车的时候无可避免的会使它磨损，因此每年被淘汰更换的轮胎数量非常巨大。那么这些报废轮胎最后都去了哪儿呢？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一、二次售卖，很多旧车胎都会流落到一些小的汽车修理厂里，然后汽修师傅会用废旧车胎的原料来补胎，而那些磨损的不太严重的则会被修补翻新，最后重新流入市场进行销售。二、回收加工，实在无法重新利用的车胎会被回收利用，最后统一卖给加工厂，然后加工厂再把轮胎进行分割，用这些轮胎的渣子炼油，这样还能从无法再利用的车胎提炼出汽油，这样一来既解决了轮胎的回收，又使它产生了新的作用。三、二次加工，废弃的轮胎其实还是有其他作用的，比如说它可以加工成钢丝帘子布、轮胎盆等用品，而且很多别出心裁的人还利用废旧的车胎制作玩具、观景造型、秋千等，它的利用方式其实也是很多的，只是还有待我们去开发。综上所述，废旧车胎的利用价值是相当大的，很多东西只要利用得当，都能够变废为宝，发挥巨大的作用。